我现在这个装修每天都有进展。我这个客厅用的比较简洁的颜色，干净通透。客厅几乎整面墙的电视柜，今天准备来安电视。我最初在设计客厅的时候，就准备装一个大点的电视，在85寸和100寸之间选择，最后选定了85寸。85寸电视从几千到上万的都有，我选择了一个比较高端的电视，也是比较了很多的品牌和型号，最终决定了这个。送货和安装分着的，现在安装的师傅来了。这种可以拉动的是899，等于900块钱。那普通的这种大的电视都有安装费。像你这个墙装身上都多，你要是没有这个背板呀，没有这个柜子呀，装普通的多。我最后选择了这种移动的架子。只要一用到好的了，就不愿意用差的了。这个电视还是比较重的，将近100斤，需要2个师傅一起来安装。这种可以往前和往侧面移动的架子还是比较方便的。听这个电视的音效多棒！这种电视都是可以直接唱卡拉 OK 的。为了达到完美的安装效果，2个师傅调试了很长时间。多不容易啊！这个电视就装好了，但是我拍这个视频演示啊，不能拍电视节目和电视剧，属于侵权，所以只能放自己的一个视频。你看我这个电视啊，85的，并没有显得特别大啊。我觉得客厅现在买电视就是买大不买小，75的都觉得小了。我甚至想买一个100寸，但100寸实在太贵了。选的这个性价比超高的85寸，我这个算是比较高端的电视啊，东芝属于 Z600，它各个参数指标都非常好，无论是画质还是音质，这也是我比较了好多品牌和型号，最后定下来的。我记得我92年买的比较大的电器就是29的东芝火箭炮，我那个用了大概10几年吧，陆陆续续的，所以它的音质特别好。就基本上像这个电视，它那个放那个音乐和声音出来的效果，不比那个1、2万的音响差了已经非常好。所以买这样的电视，你完全不用配更好的音响了。那段看那个各种体育比赛、亚运会，用它来看特别的爽。这是以前我们可能那个电视等级都达不到的效果非常不错。可以欣赏一下自己的视频。我觉得我可以出一期新疆的旅游攻略了。从电视里看，我记得我92年买的那个电视是12800，现在这个才不到1万，多划算！很多人看我的视频也是用投屏的方式。夏季5月到8月是最好的旅游季节。其实我这个客厅再做一点装饰就差不多了。然后这个餐桌跟这个沙发是一套的。这个灯这个线儿灯还没有做完，这一圈的线儿灯双眼皮的，然后这个餐吊灯自己选了一个，没有用那个套餐。其实最满意的就是这个电视柜和这个电视，就是这电视85的。其实客厅我觉得现在真的买大不买小，85的没有想象的那么大。我觉得一般家庭如果客厅想弄电视的话，就买一85的，而且要买好一点的。你像这85的这么高端的电视不到1万，还没有我的手机的价格高，但是效果特别好，因为我又爱看体育节目，它那个各个参数指标都特别好。我没有想到这个价格
大几千就可以买下来，真的。音响特别棒，它的音响超棒。估计过1周吧，最多10天，基本上所有的装饰装修都差不多能到位了。好，今儿就拍到这里。今天测试一下我这个万元油烟机。我这个房子装修也差不多了，今天来试一试这个厨房的油烟机，做几个爆炒的菜，看一看这个抽油烟机的效果。准备来一个炒辣椒啊！这鱼就直接蒸就对对，这特别简单。我这还没开始做，我姐过来了，说帮忙，还带了一些炒菜用的东西。有卖那个遮的那个吗？案板那儿不是你在哪儿切？你这个不流水啊。那切就在这切。又来了另一位姐姐和姐夫，感觉完全不用我动手测试了。微信要不要？哎呦，这面还真发了。微信要不要你们？回去要我要。菜板上那这是菜板啊？对对对，拿过来。你要不要微信？这个牛肉好像就10几一袋吧？啊？那这可真够值的。这开背这做什么呀？制作油焖的，这样大，这个大这样油焖开背要把这背给开了吧？开了它入味儿，太大了。炒个辣椒。不是这抓这个为什么要抓呢？帮它起那个牛肉嘛起嫩的作用。本来就想做一个油烟机的测试，干脆做几道便餐吧。我弄油焖大虾。我就炒这小炒。这个小炒黄牛肉。其实很多北京人在家里能做饭的都是大厨，每次过节大家都做自己的拿手菜。往里头一倒，嘿，这个今天做几个小炒，就是测试这个万元油烟机的，都是以爆炒为主。因为这个油烟机可以试用100天，对油烟不满意可以退。所以虽然还没有开始入住，就先测试一下，看这个烟机的吸力还是蛮大的。得了。这第一道菜小炒牛肉，再炒一辣椒。这个爆炒的时候不能强拍。这就是纯粹炒一个辣椒，我就站在旁边看一看到底有没有味儿。这个确实一点味儿都没到。对，这都闻不到，它这抽力很大。这真是一点闻不到。对，你看这烟都抽走了。我主要站那么边上，我对辣是特敏感的。这个确实闻不到味儿。你看这个，我到这儿都闻不到。对，这不这烟气你看全抽走了。哟，那还真是，这个确实闻了。你看我离得这么近，我怎么一点味儿闻不到？熟了啊，关火了是吧？关了。对，先不着急，你看，真的这个还管用，这个目前是一点味儿没到。看看这烟跑哪去了？这在家炒一辣椒辣着呢。确实，因为我站这边上一点没感觉。对我那里边也炒的哪个辣椒？真的挺辣的。2个辣子鸡蛋。再来做个油焖大虾。再炸个带鱼，以前屋里炸带鱼味道非常的窜。真是我这么近都闻不到味儿。对我在这儿都闻不到。先炸，青姜蒜。炸完了之后再炖是吧？对。感觉这个油烟机不是那种动静特大，但是静的功能特别好。带鱼也做好了。
都是橱窗的啊。再炒2个素菜，炝土豆丝。一起吃饭的镜头就不拍了，锅碗瓢盆刷一下。其实我有好几天没有更新视频了哈。这个炒辣椒我也是之前答应网友说做一个测试，今天本来想自己炒个辣椒试一试，没想到我这个有2个亲姐姐，这是我的亲姐来的，这个姐跟姐夫过来，正好看到我这个要炒这个辣椒，就直接帮我来做了。所以就在这个附近买了点油盐酱醋，简单做了一顿便餐。但我这还没有开始入住呢只是测试了一下。总的来说，这个测试的效果我还挺满意的因为大家知道我是不怎么吃辣的，特别对那个辣味我是非常敏感的。今天他们在这个地方这个灶台做饭的时候，我是拿这个手机在这里拍摄，所以我跟这个饭锅之间离的距离是非常近的。就这么近，那爆炒的那个烟味儿，我是真的闻不到那个呛味儿。这个是不夸张的其实那个辣味儿一点都呛不到。包括我姐跟我姐夫在这儿做饭，他们也没有闻到那个爆炒的呛味儿。所以它这个吸力跟那个吸味儿的效果确实比较特别，净味儿的效果来说是真的很不错。特别是对我这个开放式厨房特别有效。虽然价格贵一点但是确实1分钱1分货。好了，今天这个测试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。